到一位有前4实力的手，第3期直接没有一首想 pick 的歌，第4期听到一个来吧，姚雨生的可惜爱听一听赏一赏。2022中国好声音播出了第4期了，整体来说看点不足，选手实力也没有特别出彩和亮眼的，再加上选歌上比起往届格外的生冷偏僻，真让人好听不起来。来，有同感的，喜欢陈杰赏析与视频的，赶紧长按点赞，强烈推荐，收藏、转发、留言走一波，也别忘了圈我一下，关注我，带你品味好歌好舞台，不只会夸好听。姚雨生这一期唱了3首，这是他出场的1首，后又跟梁静茹组和李克勤组的 PK， 最终归入李克勤队伍中。其实没想明白，梁静茹怎么会没有选他，而选了另外一位董明朔。总体实力上，在那2首歌里，明显是姚雨生更全面一些。还好克勤会演，在我看来，目前的选手里，姚是难得看到的各方面都不错，至少能进4强的选手。他的另外2首歌长镜头赌局，大家有空可以找来听听。咱们来说这首歌，一开嗓音的质感是非常有颗粒感，而且听起来还有点像陈奕迅的抒情，汪峰的摇滚，还听到了一些李泉的味道。声音和风格的可塑性强，是他的一大优势。主歌的深情款款，副歌部分的爆发力高亢，加上气息的稳定和音准的精准，姚雨生的确是这几期看下来较为亮眼的一个。再加上这一期一下唱了3首歌，展现了不一样的唱功、声线和风格，相信也会因此积累一大波粉丝基础。接下来就看选歌了。实话实说，这一届的好声音选歌真的是不敢恭维，不能说都唱得太差，而是感觉就算有唱得好的，也没有体现出来，展示不出来啊。想想单依纯那一届，不说别家，就是东北虎一家，别说单依纯的9首歌首首经典，就是高睿、苏芮、宋雨宁、马迪娜都曼，也都是人人有2-3首出圈歌曲的。这样的选歌不仅能让选手发挥出优势和精彩度，也能让观众更爱看，不是？当然，可能现在说还有点太早，毕竟现在刚归队，导师还没有加入选歌建议，就看后面战队 PK 有没有亮眼的选歌手表现了。就现在播出的4期，真是很不快进啊！好声音第4期整期节目精彩纷呈，随着4大导师战队陆续满员，荧屏上不断进行的 PK 大战，一浪高过一浪，比赛进入白热化状态。尤其是笔者心目中本季好声音冠军学员，来自广东的自由音乐人姚雨生出现了。他的声音极具辨识度，张力和厚度都很强，无论是叙事还是抒情，都给人阅尽千帆、洗尽铅华的率真与诚挚。歌声是那般苍劲有力，醇厚绵长。虽然人很年轻，才24岁，但他的歌声却质朴有精力，能够唱进人心里，故事性、画面感都很强。姚雨生演绎的是由音乐人黄建为作曲，林孝谦作词，歌手杨乃文倾情演唱的台湾电影《回到爱开始的地方》主题曲《可惜爱》。这是一首情感厚重，交织着思念、怀念和遗憾一起涌上心头，难以释怀的歌。歌曲有深度、厚度，没有尝过生活中爱与被爱滋味的人很难表达歌曲语境。杨乃文每一次唱起这首歌曲，都双手合十，品绎自己的感情，因为他是在父亲病重时接的这首歌，后父亲离世路唱这首歌多了一份思念，一份爱而不能相守的怀念，令人心伤哽咽。年轻的姚雨生爱笑的眼睛里溢满了光彩，一头长长的黑发潇洒地披在肩上，俊美的面孔形象十足，实在担心这样的年纪能驾驭起这首情深意重的歌曲。当音乐响起，舞台上一片安静，姚雨生瞬间进入表演情境，厚重朴实的声音传出来，沉甸甸地敲击着心坎，那份伤痛、思念在他充满力量的歌声里泪目，厚重磁性的声音深沉吟唱，那份爱被他捧在手心，如此小心翼翼，又如此伤心欲绝，仿佛一个少年面对大海高声朝大洋彼岸呼唤，那些爱我的人们你们又在何方？尤其中间高潮部分，当姚雨生放声嘶吼，释放自己所有情感，可惜爱只是我单方感受，难成气候，爱怎么在你心逗留，成为永久，爱只是我单方感受，怎么诉说爱，怎么在你心停留，亦成为永久。坐在荧屏幕前的观众也一定难抑心中的情感，自己就不由自己的拍手鼓掌，唱出人生的一段情感，情深缘浅，今生无悔，来生再续前缘。姚雨生，翩翩少年，一曲可惜爱唱尽人生爱而不能相守的遗憾，再也回不到爱开始的地方。好吧，如果有我漏掉的，欢迎留言安利，还想听我继续弹，欢迎留言哦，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